前几天正好是台湾228事件纪念日，在我看来，它的重要性不亚于8964天安门大屠杀，它更是台湾版的卡廷惨案。这起事件预示着一个新的国家和民族的诞生。在此机会，我想跟大家好好聊聊这起在台湾战后史上具有举足轻重地位的历史事件。大家好，欢迎来到公子阅读栏目。就在前些天，台湾民众党主席柯文哲说，台湾的转型正义没有完成。其实我是同意这种说法的，但是他是以此理由来批评民进党，我就觉得有点不算公道。毕竟民进党作为对抗威权出身的本土政党，它是最有理由和意愿去实现转型正义的。但实际情况呢，是台湾的军情部门一直都是国民党的势力盘踞和把持，即使在民主化之后，台湾又随时面临中共解放军入侵的外患，并且民进党它也是有选举压力以及国会制衡，所以民进党难以施展大的动作。这也是为什么台湾就算实现了民主化，曾经的那些独裁者及其帮凶们很少有人被送进监狱，唯一的期望可能会寄托在美国身上啊，毕竟现在提供装备和训练的美军是国军的太上皇。但是这并不是今天讨论的重点，今天要讨论的这个话题就是所谓转型正义当中最重要的228事件。台湾社会曾经流传一个说法，叫“狗去猪来”，狗就是统治台湾近50年的日本人，而猪呢，就是战后来到台湾接管的中国人。这句话什么意思呢？其实不难理解，就是说，虽然狗比较凶狠，甚至会咬人，但是它至少还有点功能。比如这50年，日本在台湾的建设有目共睹。但是猪有什么作用呢？1947年2月5号，台湾文化月刊就有一篇文章，叫做《本省人把日本人叫做狗，是因为日本人很凶恶，压迫本省人。本省人起先很尊敬外省人，后来看透了一部分外省人的行为，觉得他们有点像猪，因为猪是不洁不净，好吃懒做。不洁不净当然就指的是贪污腐败了。据说美国《时代周刊》的记者在台湾听到的还有更激烈的对话，说你们美国人对日本人太仁慈了，丢下原子弹给他们，可是却丢下了中国人给我们。但是呢，美国的情报部门在台湾也做过全面的民意调查，结果显示战后的大多数的台湾普通大众还是会认为自己与中国是同文同种，让中国来统治也没有什么问题，并且大多数人也认为台湾根本没有必要独立，因为台湾的资源、人口都有限，根本无法立足，也不能够在国际间发声。但是台湾人虽然承认中国统治，可是同时也要求台湾实现高度自治，就是台人治台啊，就像后来的所谓港人治港啊，并不是你宗主国的直接的殖民统治。当时台湾人普遍认为，日本统治了50年，给台湾带来了相当的建设、相当的进步、相当的文明。那么希望美国和日本今后还可以继续的投资台湾，扶持台湾继续发展，大家一起发大财。其实228事件的直接起因并没有8964那么轰轰烈烈啊，不是因为像胡耀邦这样的深得民心的大人物去世而爆发的。实际上228的这个事件的直接起因是一个很小的事情，有点像2011年的阿拉伯之春，当时只不过因为突尼斯的一个卖水果的小贩被城管砸了车，然后他自焚以示抗议，最后产生了一连串的这个蝴蝶效应。228事件的爆发呢，其实也是如此，因为城管打了小贩。我们来看看当时的来龙去脉。1947年2月27号，专卖局接获报告，说有贩卖私烟的人到处活动，于是他们派了一队人马前去执法。到了那个地方之后，摊贩看到城管来了，纷纷落荒而逃啊，这个城管打引号的啊。但是有一个女性摊贩，她没有跑成，被当场抓获，所有的纸烟和现金6000多块钱全部被没收。那这个叫林江麦的小贩就哭着向稽查员求情，诉说他的苦境，恳求稽查员网开一面。说着说着，双膝跪地都哭起来了。路旁围观的民众也越聚越多。这个时候，稽查员急了，拔出手枪，用枪托砸他的脑袋，砸到他头破血流。在场民众看到城管光天化日之下野蛮执法、暴力执法，群情激愤，他们高声喊打，吓得这一队稽查员抱头鼠窜，民众也尾随追赶。其中有一个稽查员叫傅学通，跑的时候被后边人追上了，
情急之下拔枪便射，就打中了一个路人，叫陈文熙。他不开枪还好，一打死人，群众就更加愤怒，放火烧了稽查员的卡车，同时还涌到了傅学通躲进的那个派出所门口，要求交出杀人凶手。他打死的陈文熙虽然是一个普通人，但是他的二哥陈慕容则是混黑道的，算是当地江湖中人。当地的黑道带领群众敲锣打鼓沿街抗议。3月3号到5号，陈慕容在台湾新生报上连续三天刊登陈文熙将举行葬礼的启事，到3月8号前往葬礼致哀的民众居然多达数千人，场面浩大。3月8号那个是后话了，我们回到2月27号的晚上和28号当天的情况，就是这个稽查员傅学通他开枪打死人之后跑到了派出所要求保护，结果数百名群众围了这个派出所，然后他又从派出所逃到了警察总局，然后又跑到了宪兵团部，反正就是他被送到哪里群众就围到哪里，双方就这么僵持了一晚上。然后还有一部分人是跑到了台湾新生报的报社，要求报纸刊登整起事件的经过，然后报纸的总编就向群众解释说，上边的长官公署已经下令禁止报刊报道，当时的社长赶来这个安抚了群众，答应第二天会登新闻，这时候群众才慢慢的散去。而28号的白天，台湾新生报果然发出了一篇报道，但是却只是一条100多字的简讯。然后28号这一天从早到晚，这个台北的龙山寺延平北路一带人山人海，就到哪儿都可以看到群众的演说，他们敲锣打鼓通告全是罢工罢市，有一部分群众还冲进了专卖局的一个分局，群情激愤之下甚至当场打死了两名员工。到了下午，一队400-500人的游行队伍从台北火车站出发，他们向长官公署前进请愿，要求惩办凶手，撤销专卖局。而当时的长官公署就是今天的行政院中央大楼，它的周围已经严密布置了武装部队，当群众一抵达长官公署附近，卫兵就当场射击，现场多人伤亡，游行队伍也被打散了。在请愿群众四散奔逃之后，那么积压的愤怒情绪就被彻底点燃，群众奔向各个交通要道、公共场所、旅馆、商店，只要看到外省人，不分男女，拳脚相加，汽车、卡车上的外省人甚至被拉起来殴打，然后有些车辆被纵火焚烧，全市秩序陷入混乱。那么外省人经营的公司也成为了这泄愤的目标，门窗玻璃、货物大量被砸毁烧毁，外省的公务员、宪兵、警察也成为众矢之的。据行政长官公署的统计，28事件当中，外省公教人员死亡者有33人，受伤者866人，失踪者7人。当然，整起28事件被国民政府所杀害的普通群众和台湾精英，总计高达数千至上万人。那由于这个事态扩大了，台北各处陷入混乱，警备总部在2月28号下午3点正式宣布台北市临时戒严，武装军警乘大卡车在大路上巡逻，而且不时开枪扫射，民众则包围专卖总局、铁路警察署、交通局等等，和当地的武装军警发生冲突，也有陆续民众被射杀。这个时候，部分社会民间人士要求跟官方展开交涉。到了下午，台北市民到了中山公园，也就今天的228公园，召开了群众大会，而且他们占领台湾广播电台，向全台广播控诉台湾自光复以来的政治黑暗、贪官污吏、无法无天、勾结走私，呼吁人们起来反抗暴政，驱逐贪官污吏。那台北暴动的消息因此传开，那各台各县市纷纷就加入了反抗行动，在几天之内就遍及全台各地。3月1号，暴动扩展到了桃园、新竹一带，2号的时候蔓延至台中、彰化、嘉义、台南等县市。到3月3号，高雄地区也发生混乱，4号屏东爆发3.4事件，花莲、台东等东部地区也出现轻微的骚乱。至此，除了离岛的澎湖地区以外，几乎全台湾各县市都卷入到了228事件当中。那么在另一方面，228事件处理委员会紧急成立，而且呢，各地纷纷建立了治安组织，到了3月4号开始逐渐缓和，包括台北、基隆、新竹、彰化各地的秩序逐渐恢复。到了5号，台北附近和台南市都逐渐恢复平静，在比较混乱的台中市，地方的士绅也力主和平解决，但是当地成立了2期部队领导武装抵抗运动，国军增援部队赶到，战事爆发，
就在嘉义地区，民众包围了水上机场，试图接收武器。然后3月6号也跟官员和国军展开谈判。228事件处理委员会也提出了政治改革要求，事件逐渐进入尾声。3月1号上午，台北参议院就邀请了一些国大代表、省参议员、参政员等等，组成了调查委员会。这个委员会决议派代表前往行政公署与陈仪见面，提出5项诉求。那当天下午5点，陈仪第一次向全省民众广播，声明肇事者已经移交法院申办，伤者治疗慰问，死者优厚抚恤，被捕者交了保释就可以放回，呼吁民众停止游行，由官民共组委员会来处理此次暴动事件。到了晚上8点，警备总部发表公告，台北自夜半起解除戒严，但是集会游行仍然禁止。我们可以看一下下面这个表格，就显示了台湾各县市228事件处理委员会的成立和活动的情况。成立没几天之后呢，其实处理委员会就从面对228这么一个单一事件的机构，变成了全省性的囊括各路精英的政治组织。而面对陈仪在台湾施政所带来的许多严重问题，那台湾本土精英确实想要利用这次机会啊，他们能够组织起来，作为台湾人的代表，向政府全盘的提出政治经济改革的要求。除了要求政府承担228事件的责任之外，还要求行政公署各处长应有半数以上是由本省人担任，台湾的公营事业也应该交给本省人来运营。同时还要求县市长应该实现民选，并且保障人民言论出版和集会自由。那么对此，陈仪真的打算向台湾民众妥协吗？那当然没有。那国民党最终是调来大批军队武力镇压，全台扫荡，大举清乡，死伤无数，流血不止。其中最为惨烈的是3月6号发生的高雄镇压事件。当时高雄市长黄仲图、参议会议长彭清靠等7名谈判代表，同时也是台湾本地精英，前去和高雄要塞司令部司令彭孟吉去谈判，结果他们一踏入会议室就遭到当场逮捕，等于被国民党诓了。就在当天，军队下山镇压，兵分3路进攻市政府、高雄第一中学和火车站。在市政府前等待谈判消息的各界代表跟市民根本来不及闪躲，遭到手榴弹和机枪扫射，总计至少数百人被屠杀，史称高雄36大屠杀。执行命令的彭孟吉也被叫做高雄屠夫。1947年的台湾228事件，从专卖局的一个稽查员在台北暴力执法打伤小贩，到愤怒的民众包围政府要求负责，再到全台湾范围的抗争运动，甚至发生小规模战争，最后到政府的血腥镇压。实际上228事件当中有2条主线，一条是我们刚才讲到的以各地群众青年为主的行为比较激烈的激进的抗争行动，比如说台中的27部队，在战斗最为激烈的嘉义地区，临时组成的民兵队伍还围攻了军械处、水上机场等要害地点，据说民兵人数一度高达上千名。那另外一条主线呢，是由台湾本土士绅精英为主的谈判妥协路线，也就是刚才讲到的228事件处理委员会。他们的诉求主要还是想要跟陈仪和这个行政公署进行谈判，寻求一些政治经济上的改革。那么台湾大学的陈翠莲教授是研究228的专家，他有一本著作叫《重构228：战后美中体制、中国统治模式与台湾》。所谓的重构228，他指的就是把228事件放在更广阔的视角来进行分析，和二战之后的美中关系以及中国内战形势和中国的政治文化这些方面都联系起来。那在他看来呢，这里边有2个关键词，一个是战后美中体制，一个是国民党政府的统治模式。那这两个词到底表达什么意思呢？就是美国为了能够掌握战后国际优势和建立新的远东秩序，长期将国民党作为合作对象，因此对国民党政府提供了规模不小的支持，双方建立起了一种合作关系。那在这种合作关系之下，重要的政策和方向肯定是由美国来主导和制定的，然后再由国民党政府负责配合协助和实施。但是美国真正的战略重心还是在欧洲，不是在亚洲，所以中国政府啊，国民党在不违背美国主要利益诉求的情况下，他会追求自己的自身利益，而美国对此是容忍、默许和让步的。而台湾问题就是个典型的案例。1945年，美军协助国军占领了台湾，对国民政府的利益和他们的主张都很尊重。
在战后和平条约规定之前，国民政府在台湾已经实行了实质的统治，并且主张了实质的主权。那作为盟军最主要的国家的美国并没有积极的阻止。美方当然知道陈仪的施政有问题多多，对台湾人的压迫让台湾人极度不满，但是美国没有采取任何的处置，因为当时重点不在台湾。所以228事件美国也持有不介入的立场，只是对国民政府的这个武力镇压表示关切。在这种美中体制下，台湾的地位、台湾人的处境对美国来说是很次要的，不屑一顾的，处于美国决策考量的最末端。那么另外，国民党统治模式又是什么呢？其实简单来说，就是认为国民党政府的统治基础就是军事武力，这种统治模式是保卫自身利益和权力为最终目标。政治人物缺乏政治理想和公共利益观念，党内强调宗派人脉关系，权势人物结成了政治派系，互相争夺政经资源。然后为了保证这个政党总体利益呢，透过军警特务机关结合黑道势力，不惜以恐怖暗杀等暴力手段来震慑民众，控制整个社会。其实我们从国民党最开始接管台湾的整个过程当中就可以看得出来，战后最早进入台湾的不是一般的政府人员，而是特务机关。就1949年9月1号，当第一批国民政府人员随着美国军队的特遣队一同抵达基隆，这些人是谁呢？就是军统局的张士德、黄昭明和福建省政府顾问黄承渊。张士德在台北和他的联络人接头，他要求对方将台湾青年组织起来，来保护国家财产的安全，成立了所谓三民主义青年团，中央直属台湾区团部。当时中国正处于训政时期，实行的是以党领政这样的一个党国体制。张士德向所接触的台湾人灌输了党外无党、团外无团的观念，表示说台湾人如果想成立自己的组织，政府一定不会同意。但是台湾民众根本不知道什么那三民主义青年团是干什么的啊，在这个中国政治体系当中的属性和功能，可以说对中国的复杂政情一无所知。他们只是基于一种情感和热忱啊，然后筹组这个组织，非常顺利的就完成了。那么这个青年团最大的诉求就是宣传三民主义，勿忘光复大陆，推行国语，协助维护治安。那另外一方面，军统局也吸收了地方的流氓来从事战后治安工作。美国情报就指出，蓝衣社接触了台湾黑社会，担任这个工作的是联谋，他是黄埔军校毕业，曾经从事军事情报工作，也是蓝衣社的重要人士。联谋来台湾，通过主要幕僚黄昭明渗透到台湾黑社会。联谋本人是福建惠安人，曾经担任军统局厦门站站长。1945年10月，联谋着手组织台北市流氓浪人，呈文台湾省行政长官陈仪，建议成立所谓义勇纠察总队。这个总队成立不久之后，联谋就被派任为高雄市市长。军统人员张士德、黄昭明联谋进入台湾之后，不仅建立了团体为欢迎国民政府入台做准备，同时还开始吸收县民进行地下工作。1945年11月，军统局闽南站站长陈达元抵台，担任警备总部调查室主任，积极发展绵密的情报网络。国民党在台湾的情报工作最主要的重点之一就是针对共产党的渗透，这一点毫无疑问。1946年4月，中共派出蔡孝乾等人潜入到台湾，试图发展中共组织。警备总部得到消息之后迅速做出反应，要求严密监控。在警备总部调查室的指挥之下，到1947年初，警务处就已经制作完成了各县市奸党分子名册。在名单当中，治安机关以统一表格详列了奸党分子的姓名、年龄、籍贯、住址、现职、特征、出身、经历，以及在奸党中的地位和号召力、活动施略等各个资料。名单总计有118人。如果说特务统治还是所谓的秘密战线，那对于一般普通人来讲的话，生活没有受到直接影响。那么另外一个非常明显的惹恼台湾人的就是所谓产业处理的问题。国民党在这一点上做得很不地道。具体来说呢，站在国民党的角度，他并不是去接管一个敌占区，是一个外国的一个战败国的地区，比如说美国人或苏联人去接管纳粹德国的领土，不是这样子。如果是敌国的领土、敌国的居民，你占领之后吃一点拿一点啊，作为报复或者怎么样，那也不是不能理解。你不拿那是道德高尚、文明之师，你拿了也不能够抱怨太多。
可是国民党不一样，他到处说这是我们回到了祖国的怀抱，台湾人也是中国人，大家都是一家人。但既然你说大家都是自己人，都是中国人，但却没有把台湾人的产业当成中国人的产业来予以尊重和保护。1945年10月24号，行政院核定了朝鲜及台湾人产业处理办法，他采取了有罪推定原则，就说你必须要证明自己从未与日本人合作过，这个财产才会核定发回，否则的话就充公。这几乎是合法的强抢民间资产。接收资产的工作是由日产处理委员会来执行。到1947年为止，整个台湾的产业，无论是商业金融还是轻重工业，有 20% 直接划归国营，由行政院资源委员会控制， 70% 是由长官公署所接收，只剩下 10% 左右还留在民营。此外，日产处理委员会还接收了大量的土地和数万栋房产。但是台湾民众认为，日本人留在台湾的产业，这也是台湾人投入了劳力和资源，他们共同获得的成果。甚至有一部分财产还是日本人从普通台湾人手中非法抢夺过去的啊，结果战后全部归公，这合理吗？日本统治者利用各种各样的手段，收了不少台湾人的土地产业，在战时更是借总动员法令来征用台湾人的财物、土地、房屋等等。但是日本人仓促投降，未及处理，没有归还，所以台湾人的权益并未得到公平合理的对待。这些资产有很多是征用掠夺台湾人民的财产的，理应是回归给台湾民众，由他们优先来承购。但是新来的这个中国政府反而是一声令下就全部掠夺，而且这里边有很多的黑幕猫腻。监察委员何汉文就指出，日产处理委员会在各地无恶不作，许多属于台湾人民的私人财产被不分青红皂白的没收处理，而真正的日产却在处理委员会和地方恶势力的串通之下变成了私人财产，进入了私人腰包。这此举引起了台湾人的极大不满，这也构成了后来爆发尖锐冲突的大背景。总之，任何一个像28一样影响深远的社会事件，促成它的因素肯定都不是单一的，不只局限于以上我提到的几个因素。那么这期节目我只是想跟大家讲述一下28的来龙去脉，特别是战后国民党对台湾统治模式的两个侧面，就是刚才我提到的，一个是特务统治，特务先行，接管台湾第一件事就是建立情报网，建立线人网络，监控社会大众和敏感人士。那另外一个就是借机分赃，用中国国企改革时期的话来说，就是化公为私，甚至很多时候是化他人之私为自己之私。当然了，就像我刚才说的，当时台湾的问题远远不仅是这两点，但无论如何，到了1947年2月，台湾人和国民党统治当局的矛盾终于达到了一个爆发点，最终导致了惨烈的228事件。这应该是我第一次聊台湾的历史，未来有机会再跟大家多聊一聊。谢谢大家收看这期的公子阅读栏目，如果大家喜欢这个节目，也别忘了点击订阅这个频道，还有订阅旁边的一个小铃铛，点击它可以打开节目更新的提醒。然后如果大家喜欢这个节目，也可以加入会员来支持我。好，我们下期节目再见。